喝可乐能换战斗机，你信不信啊？今天要推荐给各位家长一部非常有意思的奈飞纪录片，叫做《百事可乐我的飞机》呢。然后它为什么值得你和孩子一起看呢？这是一个写进美国法学院教材的真实案例啊。在1996年，百事公司为了和可口可乐决战市场，把目标瞄准和娱乐圈受众一致的青少年，推出了铺天盖地的广告营销，告诉大家喝百事可乐呢可以拿积分换奖品。那这对我们这代人来说非常的熟悉啊，这些积分可以换一些帽子了、墨镜了、夹克衫啦这些小东西。那其中一个电视广告的最后，百事可乐宣称积分可以换一架姚式战斗机。这需要多少分呢？广告上显示是700万分。那有人会把这些东西当真吗？有人会想过喝出700万积分的可乐吗？真有一个，他叫约翰·伦纳德啊，是一个家住在西雅图的社区大学生。他是一个闲不住的年轻人，假期的时候呢，喜欢登山做向导来挣钱。伦纳德计算了百事可乐这些积分奖品的价值。那通常你拿到的那些小纪念品价值是不足以覆盖可乐的开销，但是这个姚式战斗机当时的价格是 And I was able to put the price in the $32 million range. 有了这个想法以后，接下来他把广告录了下来，一遍又一遍的看，确定画面上没有通常写的免责声明、虚构声明、什么最终解释权归本公司，所有这些字眼通通没有。也就是说，法律上它是一个公开有效的承诺。接下来伦纳德想的是买可乐的钱哪来？他想到了一个投资人，年轻的嬉皮企业家陶德·霍夫曼。这是一个财富自由以后专注于户外冒险的人。他在攀登北美最高山峰德纳利雪山的时候呢，请伦纳德做向导。在远离世俗的大自然里，这两个人成了生死相依过的忘年交。那伦纳德马上打电话给这个商友作为经验更丰富的企业家，霍夫曼要伦纳德拿出一份具体的商业计划，包括购买、存储这些可乐需要的物流、仓储的成本、人力的成本。然后对这个商业计划提出了一串的问题。首先是普通人拥有战斗机是不是合法？在1995年你不可能上网找到这个答案，所以伦纳德尝试打电话给五角大楼，居然真被他问到了。那答复是没有武器系统的话是可以的。好，焦点再回到买可乐的事情上。当时买一打百事可乐可以得到5个积分，那么要拿到700万积分，加上运输、存储这些买来的可乐呢，一共要花430万美元。霍夫曼说，那还是算了吧，大哥再有钱也不能陪你这么玩。就在事情要黄掉的时候转机出现了。伦纳德发现百事公司规定，如果你已经是有了积分的老客户，那接下来为了兑换奖品，你可以不用去喝可乐直接买积分去换。这个本意呢，我想是给那些奖品制造更大的利润空间，因为公司不用再给你可乐了。但是这对伦纳德来说节约了大量的人力物流成本，他的计划变成了一个高效的金融游戏。那这个时候成本就变成了70万美元。于是霍夫曼写了一张70万的支票正式向百事公司提出购买积分，然后兑换飞机。百事公司一开始觉得这个事情是不是开玩笑好吧，有人发现了一个广告上的漏洞，但是他们也不在乎这种普通人，于是回信说广告只是夸张的效果，不过你既然发现了，补偿你一点吧，给你2箱免费的可乐优惠券。结果是伦纳德非常较真他不接受这种傲慢到有些侮辱性的答复。霍夫曼也受不了，他找来了自己的老朋友拉里尚茨律师，在反复确认广告是公开有效的以后，他们写了律师信去沟通。 Per your video, we are requesting that you deliver us the Harrier jet, and we met all your requirements. 这个时候百事可乐就不得不认真对待了，然后和我们熟悉的大企业一样内部呢开始找是谁的责任谁来背锅。外部呢，他们马上修改了广告，庞大的法务团队也开始行动了。百事公司这时候提出了一个和解条件，
给伦纳德75万美元，放弃索要飞机，这白拿的啊！到这一步，如果你是伦纳德，你会怎么选呢？霍夫曼也建议说，约翰认真考虑啊，这笔钱完全可以改变你的生活。但是约翰·伦纳德的回答是 I'm like, I want the jet. I said, "You sure that's what you want to do?" He said, "Yes, that's what I want to do." 于是百事公司马上开始起诉伦纳德，为什么呢？为了把官司的判决地点挪到自己的主场纽约。那到这一步，事情就上全美新闻了啊，广播采访、电视采访全来了，甚至当时白宫发言人都会被记者问：普通人可以合法获得一架战斗机吗？这场普通大学生和食品业巨无霸的官司呢，我剧透吧，最后结果是约翰没有拿到遥式战斗机。耐人寻味的是，当时这场官司没有采用普通公民组成的陪审团裁决方式，否则结果真的很难说啊。那整件事的最后裁定也成为了美国合同法的经典案例，用来界定广告的法律界限。这部纪录片做得很用心啊，采访了伦纳德一家，采访了霍夫曼，采访了当时负责的百事高管、广告公司、明星、参与的律师，还有当时是个毛头小子，后来各种头条的迈克尔·阿文纳提啊，每个人都回顾了自己当时的想法和处境，还要在镜头前盲测可口可乐和百事可乐哪个更好喝。这个百事的高管呢，自己居然也选了可口可乐更好喝。那我为什么要陪孩子看这部纪录片呢？因为这个故事非常生动地展示了我们整个商业社会的系统运行的真相。媒体广告是怎么制作的，是怎么样的目的，是怎么样对待青少年的心智，什么是契约精神，什么是法律的边界，什么又是真实社会系统里有效的技巧。在今天所有青少年都被社交媒体影响的现实里，他们需要知道一些背后的事情，需要知道人类社会能有多复杂。最后顺便说一下啊，伦纳德和霍夫曼到今天为止都是朋友和生意的伙伴，他们一起实现了登上珠峰的愿望啊。两个社会地位和财富差距都非常悬殊的人呢，因为内心共同的品质，有了几十年牢固的友谊。所以大家看完也要记得告诉孩子们，虽然社会很复杂，但还是有很多美好的事情、美好的人，你可以真正的去遇见，可以真正的去把握，很多目标还是可以实现的。好了，这就是本期的推荐，我们下期再见。 Well, thank you, Pepsi, for running misleading and false advertising. We never would have been here without you. Woo! Ha ha ha!